这是61最强南非多生涯最高光的比赛，面对拥有2米18的身高和160公斤体重的崔洪万，依然在一分多钟内轻松降服，堪称格斗界以小打大顶级教科书。欢迎来到巨鹿格斗，我是广东靓仔早木，比赛马上开始。好的，首先出场的就是我们今天的韩国巨兽崔洪万，这体型直接站在擂台上就已经很有压迫感了。这是2007年的一场比赛，此时崔洪万还只是一个27岁小伙子啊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61最强男飞多。飞多的实力不需要我多说，他是 PRIDE 史上首位重量级2冠的王者，在 RING 世界无差别级王者上面也是首位2冠王者。双方走到擂台中间，1米83飞多在崔洪万面前像是个小孩一样。而且不要看崔洪万长得这么高大就觉得他很笨重，他打过相扑，是职业摔跤选手，还曾经是2005年 K1 的韩国王者啊。所以此时他还不是那个谁都能 KO 的弱鸡来的。好的，钟声响起，第一回合开始，双方都是拳接战姿试探。飞多一个前冲，比赛刚开场飞多就想扑倒崔洪万了，但是被崔洪万用身体的优势把他反压倒在地上。这是比自己体重多了100多斤的对手啊。飞多虽然很擅长地面技术，木村锁和十字固都是他的绝招，但是在面对2米18的巨人面前能不能完成这些招数了。你看到崔洪万这个时候是扣住了飞多的脚，是不让他上脚勒住他的腰，而飞多也是想通过移动来挣脱开崔洪万的挣扎。刚说完，飞多已经他双脚已经挣脱开勒住了崔洪万的腰，崔洪万有点危险了。飞多要做出十字固能够成功降服吗？但是崔洪万体重太大，直接把飞多拎起来了。崔洪万靠另一手的锤打挣脱开了飞多十字固，这体重上优势太夸张了吧。飞多也说，我从来没有试过这样子被人拎起来的。刚才崔洪万他几拳伤害也是很大，看到飞多脸上已经出现伤痕了。如果回到站内的话，崔洪万还是有更大的优势的，崔洪万的臂展会更长，而且飞多应该受不了太多拳的。飞多一个前手正中崔洪万喉咙，崔洪万好像有点不行了，直接倒下。两人再次回到地面，崔洪万马上反应过来，连续几拳打中飞多头部，崔洪万又一次压住了飞多了。飞多的拳真的是防不胜防，但是这一次崔洪万没有锁住飞多的腿了，飞多的脚已经上来了，又要再一次十字固吗？刚才那一拳对崔洪万伤害很大，这一次压制并没有锁住飞多任何的关节，飞多已经锁住崔洪万的腰，他可以随时做出一些锁技。崔洪万突然起身疯狂砸拳，飞多要做出十字固了，已经成型的崔洪万投降。比赛只过1分50秒，飞多就用一记十字固把2米18的崔洪万降服了，真的不愧是61最强男这个称号。看现场观众反应知道，应该全都是飞多的粉丝，崔洪万非常的不甘心啊，但没办法，还是只能接受结果。每次看到两人站在一起的画面，我觉得好滑稽啊，一个1米83人居然可以看起来像个小孩一样。哦，但是这个女的好像比飞多也高一个头哦，俄罗斯的女人都长那么高的吗？再看一下这个降服画面，崔洪万起来疯狂砸拳的瞬间给了飞多机会，这一次直接一跨过他的脖子就做出了十字固，地面技术真的非常牛。在另一个角度再看一下，一起来一跨过十字固，直接拍手。这场比赛到此结束，这也是巨鹿格斗，格斗可以像电影一样优雅，我们下期见。